道哥所用的那个流行歌曲来搜寻一下，歌曲前面都加井字号，在频道的社群贴文发布以后就可以超连结，现在可以点按超连结20项，第20项秋词，那凤飞会唱的呢那怎么把这个也有费玉清唱的嘞，秋词轻音乐的现在是要是最好是有那个歌词的啦，知道说怎么唱的现在要把它加入播放清单，点按右下角3个点，然后来第2项加入播放清单，然后勾选第2项道歌调记的歌曲整合，点按完成，就是这样加入播